今天过来提前打一下饵料，这2天有时间的话，过来把底下这个坑把它给抽掉。现在是反差时间，我对这个坑比较熟悉。这边它这个坑上面有一个岩石，顺着岩石走，过来打一下。60斤的饵料，给它打下去，看一下能不能引一些大货过来。走，我们大车过来抽，期待有个好的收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力，已经有半个月没来抽这个坑了。昨天过来换了那个饵料，换了差不多有60斤。那我们今天过来抽这个坑，又有点提早过来了。你看现在潮水还没退，这上面的已经露出来了。闪到远远的一圈都是，到这上面绕过来。那现在我们只能在这里再等了，这估计得半个小时才能抽了，我这是没办法。那我们半个小时后见。今天抽的这个坑面积有点大，2个小时之内看能不能把它搞定。现在水抽差不多了，发现一只小龙虾。哦，还在爬行，别爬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也！逮大顶了！哇，这只龙虾不错，中华鲫龙虾。你看，它这里是嘴巴，然后这个尾巴，这只差不多应该有一个快1斤左右，7、8两，应该这样子，应该有的，挺不错的。给它放桶里来吧。终于搞定了，人家午饭都吃好了，我还得继续盘货。得赶紧盘一下，回去吃饭。现在已经快12点多了。今天的第一个收获还不错，竟然抓了一只龙虾。你看，一只龙虾，哎呦，还活力满满的。那现在开始，我已经又看见了。哦，这条大虾，哦，竟然活在这里，你看。这小心，这够大的，花曼，大虾伙，这应该是拉椰子型的。哎呦。哇，挺重的，这条不知道有多重，跟我上来。哦，哦，比我手臂还粗呢！来，比我大力的手臂还粗。来，从你来，拉椰子级别的。哎，这里爬出一条。放桶里来。你看这个水坑高度非常的深，比我一个人还高。哎，哦，有发现！哦，2条！哦，一下子抓2条！哦，大鲨鱼！哦，大家伙！哦，够大这条。应该有个3斤这样子，哦，还有一条，给它放桶里来，还有一条，哦，发财了，哇，大家伙，哇，这里面怎么还有一双节？哇，这条小一点，应该1斤多，1斤多，哦，你看不错。嘿嘿，给大家问候了，哦，不错，这个马扎非常的贵，加那么大的1斤是120，这2条我就可以卖个300块钱，应该跑不掉了。你看底下这个海蛎壳非常的多，估计躲在这里面吃这个海蛎壳，因为海蛎壳它里面如果有些小鱼苗什么的话，它喜欢躲在那个有海蛎壳这种东西的旁边。而且我又换了那个羊血，估计引来了这个大鲨鱼的。看来这个有效果还是挺不错的。这底下小鱼苗什么挺多的，水就不给它抽干了。这边再找一下，没有的话我们就看一下收获吧。小虾米。这2天风挺大的，下面呢1条船都没有。
最近分岛没人出海了，我大弟也不去。嘿，等过几天分小一点去出海，哎，去抓点黄花鱼，10千后。看来是没了，走吧，我们看收获。哇，大家伙！花吗？还有这条小的。哦，今天就抓了这几样东西，小家伙都没看见，但是这些都是10千货，挺不错的。今天应该可以卖个500-600块钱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大弟的点关注，顺便点个赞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